一铺养三代，就是如果有个商铺的话，一定是可以做生意，借出去房租也租得高，总归比住宅房要借得好一点，我是这样想的。没想到呢，这套房子呢是我投资当中最失败的一套，我租到现在刚刚回本。那么阿姐啊，你说你曾经在龙明路买过一个商铺啊，是几年的时候啊？很早了，04年的时候，我这个时候是我亲戚家住在那里，我阿姨买的别墅在那个地方。我阿姨呢看到了，正好那个地方呢当时在招商，她说这个商铺买下来是包租的，非常好。她说你只要买下来了，他们温州人就帮你全部租掉了，你不用担心的，都是包租的。那04年的时候，那块地方是个什么呢？已经是商场了。那个地方不是商场，那个地方是高档的楼盘，那里的住宅小区很多的，它等于就是一个生活广场。哦，你的商铺在这个生活广场。对，这个里面有里面的商铺，有外面的商铺。那么我当时呢，我的阿姨他们呢就看中这个地方，觉得蛮有潜力的。这个时候流行一句话叫一铺养三代。就是如果有个商铺的话，一定是可以做生意，借出去房租也租得高，所以有这样的概念。当时我阿姨呢去买了那个龙明路的沿街面的街面房，我呢当时呢钱不够，我就买不起外面的，所以呢我就买了一套里面的，好像是70几个平方。然后因为但是它很高，楼层很高，它可以一拦二的变成复式了。但是买下来以后呢，多少钱啊？买了100多万。哦，也要100多万。100多万，对。那么街面的要多少钱呢？街面的要大概要翻个倍，200多万，300万不到一点。哇，那个时候零几年就要一个商铺要100-200万呀。对，要的。所以说我当时买不起外面的呀，我就买里面的。我想我买小一点的买，对吧？反正商铺嘛，相对来说，如果是包租的，那么肯定是不用担心的，总归比住宅房要借得好一点，我是这样想的。没想到呢，这套房子呢是我投资当中最失败的一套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从头到尾这个策划就是一个骗局嘛，他根本就不包租的。当你房子拿到手以后就不管你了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本来是一个很好的地方，但是呢，因为没人管，每一家买下来的都是自己自由安排。这一家开个火锅店，这一家开个点心店，这一家开个卖衣服的，这一家开个养鱼的，所以就乱套了，你知道吗？就租出去的什么都要自己来弄的，对，自己弄的。然后呢，租出去的没有一个统筹规划的，所以这变成一个就是说四不像，业态很乱，很乱。如果说我当时拿这个钱去投资在别的房产上面，就是住宅房的话，现在已经10个倍翻好了。但是这笔钱投在这里就亏了。那04年的话，到现在20年了，我租到现在刚刚回本。你的这个对外的租金刚刚收回本，就收回来100万左右。哎，对，是这样的呀。像你现在这个商铺外租的话是多少钱？当时刚开始租的话，租不出去的呀，然后3000块，很便宜的，能租就租。后来随着慢慢的那个变化，租到4000，现在嘛租到个6000这样子。但是这个房子是的确是买亏了。那么像你阿姨那个街面的呢？街面好租，他1个月2万多，他早就回本了。他早就回本了啊，然后他现在还是每个月比较稳定的嘛。现在就等于是盈利了。盈利，对。我呢现在等于是刚回本，但是呢这个房子现在目前租客也只不过是当仓库派用处的，所以说没有保障的，什么时候人家不租就不租了，难讲的，对不对？但换个角度想，阿姐，你现在等于已经回本了，你别现在还年轻呀，接下去嘛你不得等于盈利的嘛？盈利嘛，问题是如果说他能够正常的一直这样租的话是蛮好的，就怕到时候人家撤退了不租了，那你这个房子空在那里也卖不掉也租不掉，那你不是你别说真有这可能，你像七浦路什么的，很多都空置的。对，很多空置商铺。是呀，当时你七浦路多火啊，对不对？谁能想到会新建这个局面了？